子问来友在危险边缘试探，宝贝宝贝，微信对话框那头传来的是女大学生阿霞租来的一日男友的声音。中青报中青网记者注意到，如今青年群体中悄然流行一种一日男友女友的情感体验类服务，在一些视频平台上搜索一日男友，都能找到某博主在某线下门店租到一日或多小时男友的体验视频。他认为一日男友存在非常强的不可控因素，一方面学生的财产和人身安全等权益没法在其中得到合理的保护，另一方面一旦学生深陷其中，其高消费可能会造成一系列的严重后果。